沈天王又来了，哎，我跟你们说什么 ？My friend, how are you？ 近期我跟我说个笑话先，跟我有一次呢去到超市度买东西，今日超市呢有个售货员啊买鱼的，游泳的鱼的，咁啊然后呢他就向我们推销啦，哎，我的鱼我游泳的好美啊，好新鲜的哦。其实那鱼不会游泳的，其实说好新鲜啊哈。他形容到这样，我就想说，对呀、啊，经过你嘴巴，鱼一变成新的鱼啦，会游泳的鱼啦，对不对？他们听起来就咔咔笑得很厉害了。啊 ，OK， 我步入正题了，今天就是什么？那个方法呢，就是因为我，为什么要告诉你呢？有没有看到你身体呀？啊，你领悟了？因为有两个做法。因为我为什么告诉你那种东西？因为那层呢，那层的皮呢，有一个网站，他们说层可以炖来吃，整个吃，你属于什么时候就吃了，你可以医喉咙痛、咳嗽。我觉得如果这样吃，我吃过很难吃。后来我研究过，事实上呢，不是整个层令到我们没有咳嗽，我还有将我自己做了一个示范。为什么？我就首先呢，我不用耽误你的时间，我就给你看先，很简单，将个皮这样薄薄削出来，很薄的，削出来，削着，我不浪费时间了，这个时间很宝贵的，我怕你们看到慢，然后放在一个保温杯的，因为我自己 design 的保温杯，怎么做呢？咁啊，还有那个层，它又烧了皮了。啊，柠檬呢也是这样做。嗱，譬如说，因为为什么我会这样做呢？因为我就发觉到我好喜欢那种柠檬的味道，但是当我炸了水咗之后呢，事实上，我唔怕对你们说，呢种皮呢可以对你说，挥发个柠檬的味道很香很芳香。咁啊，我就算连我放在那个杯里面啦，也是这样，放在那个杯里面啦。咁啊，放在那个杯里面啦，然后呢，我就觉得，首先呢，我就将它，如果医喉咙痛啊，喉咙不舒服咳嗽，也是用那个方法，倒一点滚的水，水嘅滚嘅啊，然后盖住啦，用什么杯都可以。为什么我告诉你用什么杯都可以了？因为这个方法呢，这个方法好像我那个也是这样，自己 design 的一种盖，玻璃的很好的，因为玻璃比较扁牙的，玻璃的盖你可以这样代替我杀菌也可以的，看你怎么口试。我就是用那种呢，我不用说你们看得出来了、然后呢，那个杯一薄的杯，那种杯呢，如果要温东西的，最好呢用那个薄薄的杯。然后呢，譬如说，我做另一个示范给你看啦，也烧出柠檬皮啦。即系我告诉你为什么这种呢，实际上呢种皮呢，我对你说哈，你薄薄就好了，你唔好烧得这么紧，因为里面的白色的皮呢是苦的，是苦的。所以我们层的皮也是这样薄薄的你还有将一个层浸半个钟的水放在水里面浸它，令它有新鲜，还有将它安静浸出来半个钟就可以了放鸡浸也可以，不放鸡浸也可以，你喜欢就好了OK。咁啊，然后呢另外做一个保温杯，这个透明的给你看，然后放进去，然后呢这种皮呢我觉得很难烧出来不妨你试试，也是烧的，对不对？也是烧得到，只不过呢这个方法呢，就是我尽量利用它的皮的油挥发出来，所以变成你们吃起来呢有一种柠檬的味道，还有橙的味道。为什么我要这样做呢？因为你不这样做呢，就变成它各种果肉白色的肉是苦的。所以另一个方法就是，比如说我这有弄好的水了我照这样这样这样也是这样倒这滚的水大杯一点啦OK， 多点水没关系，
跟住来，然后你喜欢呢，找到个管适合的，啊，咁嘢啊，适合的，很容易的，啊，拿点布，拿点布，啊 ，T 恤也好，铺起来，整个包起来，整个包起来，放一边。你要记得哦，如果记得放一张纸，告诉自己，一杯几时有什么东西放一边。咁然后呢，我做什么啦？我教你怎么将一种水弄出来的时候，你等一下半个小时都可以了，或者你饮喝第一次、第二次再来喝多一次也可以。将第一次的水，我嚟泡柠檬水，怎么泡的哈？就很简单哈，不记得带个杯没关系。我照这个方法，因为我屙嚟不止带多个杯，很多东西也很麻烦。OK， 嗱，这样啦 ，OK， 然后呢？我怎么做了，有两个方法。第一个方法，为什么我要告诉你这种东西呢？这个东西很重要的，真的很重要的。你屈子你要取出来要取平，有两个方法。第一个方法，尽量将你的，将你的，尽量将它好像，将它的柠檬那种水，没插到什么插到手了，你要小心安全自己的时分了，要将它粘在里面。慢慢来，不用紧，因为我好有什么，我很厉害，我不插到我的手了，我已经有个方法了。OK， 尽量这样啊，有声音的，听到有声音的，将它尽量，因为每一次拿一个东西来洗呢，扎汁的也是没有，有许多样东西很麻烦，我觉得那个方法真的蛮不错。然后呢？我们呢就拿把剪刀了，剪什么？剪里面各种插进去，剪里面。咁然后呢？要怎么做呢？放好了之后呢？咁啊，皮松这个柠檬啦，榨汁，等一下来喝柠檬茶，还有加一点皮浸好的水。咁啊，石上系用一种普通嘅匙羹也可以，两条也可以，一条也可以，看你喜欢啦吓。两条咧，个力都比较大，嗱，两条，这样，不需要一定要榨果汁嘅汁嘅，因为我呢懒人啊，你唔说懒多嘅人真系好聪明嘅，你信唔相信啊？嗱，你看，呢汁完完全全榨出来好似是你将。刚才我剪了咗之后咧，将只汁系咁样，哇！你看到噶，你看到了，对不对？咁啊，完完全全将它的果肉咁样逼出你挤出来。如果你屈子咧，你最后可以啊，呢、这个没有屈子，真系呢个柠檬很好。啊、你见到啦，榨得很多很多水的，你看一小锅的，你比收一下我嗰个不动了，你看，哇！你看呢啥？唔系骗你咯，嗬？嗱，呢度没有水了吓，我可以榨出咁嘅。个柠檬水出来也不错啦，所以我唔怕告诉你，这个准备丢了，那天你放冰橱，去除臭的味道也是蛮可以用，玩个玩的什么都好啦，你自己喜欢啦哈。咁啊放在冰橱里面可以弄一种臭味，为什么我这样告诉你呢？事实上那种白色的皮，它是苦的，所以变成我们榨糖的时候呢，完蛋了，很苦啊。要榨，不是酸的问题，是苦又酸，所以变成你弄很多糖下去，所以用我那个方法，你可以不用榨这么多糖，没有苦，只是酸，没有问题的，应该就是落少少糖也可以喝的了，因为苦比酸的更难喝的，我觉得啊，就是那种皮呢，白色的皮令到你个柠檬很有一种苦的味道，所以我索性不要，不像以前那种切一块块不好的，因为那种苦的味道放进柠檬水，你加很多糖很多糖就变得很难喝，所以变成了我用这个方法呢，其实我为什么这个杯就是这么简单，你看我这个杯，我烘好的水了，烘好的水了，然后呢我就将这些刚才弄好的皮加进去，很有柠檬的味道啊，
所以我告诉你们，所以有的时候呢，我们想的方法呢跟别人不一样，还有弄这个效果很好，还有拿到它的缺点跟优点最里面，你就成功了啦。所以我希望你有很好喝的柠檬汁，加点糖，整杯糖糖茶叶也可以，你喜欢那好。所以我觉得那个方法number one了，像那个方法我想了很久了，最近竟然想到了。有一次我咳嗽了，咳得我很厉害了，即咳啊，咳得很厉害喉咙啊。咁后来我听人家炖一个陈皮吃，我就吃过，很难吃。我就想一下，为什么这么难吃啊？事实上，我觉得以后我们的喉咙系嗰种陈胃面一种陈嘅油，柠檬的油，所以令到我们喉咙很快好。所以这种呢，有啤酒里面令到东西很苦很苦，实际上效力不大的，最大的效力就是最各种柠檬皮的皮的味面，所以令到我们喝了之后很舒服很快好。上次我真的喝它喝好的，所以每一次咳嗽也好，我有很多方法来医我的喉咙。如果我下次有时间有机会教你们怎么做我的治喉咙痛的方法，我有的了，只不过我没有准备的材料，所以变成我现在时间，下次有机会去告诉你们了哦。 OK， 希望你们用得开心，学得开心，拜拜。